由于第一支舞蹈的分数不如预期，这次高星星也决定豁出去了，不仅要衔接两首脍炙人口的中文歌曲，大幅增加舞蹈长度，还要一次挑战三种舞科，这对体力来说无疑是一种考验。体力真的有差对，三种舞一个圣巴，一个斗牛，一个街舞，要命啊。那是因为吴金桥的关系，如果不是他，我绝对不肯答应。跳舞首先最要具备的就是体力，而森巴、斗牛及街舞都是极具考验体能的舞科，而每跳必喘的高星星同时挑战三种舞科已经相当吃力，而金桥老师甚至在舞蹈中加入了三人共舞的桥段，这对高星星来说更是难上加难。除了国标舞以外，我们还有很多的剧情内容在里头，完全都在考我的体力。三分多钟啊，在家里面，其实到后面其实是累的，喘得很严重。他很容易肾上腺素拉起来的时候，会忘记一些就是鬓角啊，或者是细节的部分。但是他其实后面越练的时候，就越来越顺，速度也越快。尽管每次练舞都气喘如牛，但是在高星星坚持努力的结果之下，舞技也慢慢渐入佳境。今天高星星能不能成功挑战自己，完美呈现这支舞蹈呢？Yeah, yeah, yeah.
谢谢高欣欣、吴金强老师带来的 Hold Up 麦。